这才是猛男半夜都在看的解压视频。窗外暴雪纷飞，冰天雪地，这个女人却躲在帐篷里悠闲惬意。还是老规矩，把左脚搭在右脚上，调整到一个舒服的睡姿。让我们开始聆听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12月的狗熊岭白雪皑，一辆小汽车的闯入打破了这片宁静。由于此刻天色已经不早，所以小西将车子停到了一处风水宝地。这是他环球旅行的第3年，比起驾驶室，果然还是脚踏大地的感觉最实在。看了一眼远处白雪茫茫的丛林，小西也是不再犹豫，当即着手于营地的搭建工作。得益于2年半环球旅行的经验，这种粗活可谓是小菜一碟，手拿把掐，轻轻松松，问题不大。由于此前的帐篷太过花里胡哨，他也是听从了热心网友的建议，特意选择了这种一体式帐篷，不用充气、不用组装的一键速开结构，从拿出来到安装完成，所用时间更是不超过5分钟，妥妥的简单粗暴。更为细节的是，这种半透明的款式，即便在帐篷里面也能四处观察。当然，如果不想体验乌鸦坐飞机，地钉的固定环节肯定是必不可少的。如此一来，即便遭遇8级大狂风，也不会有起飞的风险。为了扩大自己的活动范围，小西又加装了1节帐篷。看来只要思想不滑坡，办法总比困难多，还是相当有道理的。考虑到此时大雪纷飞，温度比较低，小西还额外添置了一层塑胶膜。简单的几个举动，却进一步提高了保温性。现在只需展示一番倒车技术，就能将帐篷与小汽车合为一体。这波全是细节，没有操作，好兄弟你就好好学着点看。主体结构搞定以后，就可以像往常一样投身于内部的装修工作。作为一名资深的露营爱好者，首当其冲的就是一张充气沙发，柔软舒适，省时省力不说，坐上去试了一下，更是差点爽出声。不过时间紧，任务重，还得继续布置其他装备。考虑到内部空间有限，那么安排一张折叠露营床就非常灵性，而且不用多余操作，只要摊开床板，下方塞入支架作为床腿就可以搞定。再安排上柔软舒适的床单被褥，作为今晚的被窝，那还不是绰绰有余。不过要是想达到拎包入住的水平，除了用于躺平的折叠床以外，像什么移动电源也得安排上。有一说一，哪怕是远离城市喧嚣的生活，各种花里胡哨的装备依旧看得我眼花缭乱。果然有超能力就是豪横。更为细节的是，每件物品的尺寸都做到了小巧不占地，实用性这一块也嘎嘎到位。得益于平时呵护有加，这些花里胡哨的装备，即便已经跟随他走南闯北很多年，看起来也依旧崭新如初。不过玩归玩，闹归闹，除此之外，最重要的取暖装备还是得安排上。毕竟零下20多度的夜晚，要是没有这2个大家伙，第2天睡醒还不得冻成老冰棍儿。仔细的把排烟管安装好，毕竟这要是处理不好，那可是要全村开洗的。考虑到此时天色已然不早，小西果断将干柴塞入壁炉，伴随着喷枪的启动，壁炉也成功引燃。而窗外的大雪却丝毫没有停下的意思，一路驱车又做了不少琐事。小西的肚子早已咕咕作响，此时此刻，一份方便又快捷的晚餐就非常灵性。没错，就是经典的韩式火锅大杂烩。荤素搭配的食材更是营养又健康，最关键的是无需多余操作，只需加热几分钟即可使用，省时省力，妥妥的懒人福音。除此之外，还得来一瓶小酒助助兴。在鹅毛大雪的夜晚，躲在帐篷里吃顿热乎乎的火锅，那感觉别提有多得劲。还有温暖的壁炉相伴，这样的生活真是爱惨了。或许这种惬意安详的感觉，正是众多露营达人苦苦追求的松弛感。惬意的时光总是特别短暂，转眼又到了休息的时间。小西也是老老实实的关掉小夜灯，乖乖的钻进被窝，借着酒劲结束了充实的一天。时间很快来到第2天，帐篷顶部的雪花早已结成冰晶，在壁炉和暖炉的双重加持下，小西这一觉睡得可谓相当舒适。透过窗帘看去，外面仿佛变成了冰雪世界。在帐篷里睡了一整晚，他早已迫不及待地出门透透气，索性也不着急启程，正好可以去附近活动活动筋骨。清晨的空气清新且脱俗，瞬间就能唤醒睡意。不得不说，在这样的环境下玩耍，真的十分治愈，仿佛回到了记忆中的童年。这也让他的心情相当舒畅。还是老规矩，元气满满的一天从早餐开始。在天寒地冻的冬日清晨，吃上一顿热乎乎的早餐，那真可谓是最灵性的选择。搭配些青菜和锅巴一起炖煮，简单的同时营养也十分丰富，妥妥的露营达人必备之选。看他这满脸享受的表情，想来是对今天的早餐感到非常满意。吃饱喝足后，
外面却突然刮起了暴风雪。小西也是赶忙查看了一番天气预报，尽管此时他并不想离开，但突如其来的暴风雪让他不得不临时改变计划，迅速收拾装备行囊。本就天寒地冻的环境，加上狂风大作，这无疑提高了不少难度。好在小西常年在外露营，处理这种小麻烦还是 Open8K 的。等小西将装备和行囊转移到车子的后备箱，他就可以启动自己的小汽车，前往下一个目的地。毕竟这种说走就走的露营生活，还是打一枪换个地方才更有意思。